啊，迄个亲像讲到这个迄一支喙安尼那破鸡枪咧我即马只要甲大家讲我看咱教典迄个对鸡枪的讲法，敢若怪怪咧，即马毋知有改过未要袂我即马直接问即嘛一个真重要的语词鸡枪即个物件伊的功能到底是伫创啥用的我即马我先莫讲，我来看咱大家的迄个讲法就是讲恁印象中鸡枪迄个鸡就是鸡鸭的鸡枪就是一个竹字头，一个竹仔头下边应该是一个先后的先嘛这个鸡枪呢，恁印象中是啥物物件？互咱问一下好直接问较紧日枪以上好，即摆已经有答出咱教定鸡枪伊讲啥？伊讲竹做的那个圆形小扫帚咱先看这先莫切掉专门用来清理鸡舍的鸡食。好，来，我相信一定还有别位老师恁对鸡枪还有第二个看法来。中平兄莫啰嗦，直接讲中平兄讲的完全正确，规章好好，无错这个词我迄个就是讲做语言的迄个啥调查，还有看迄个语言的迄个出现的评论规台湾对鸡枪讲法差不多拢不止一致啦。鸡枪毋是咱教典讲的这个打扫的器具伊可能是为迄个枪迄字想讲做枪是迄个怎咱伫讲的鸡枪来讲我较早我家己嘛会晓破鸡枪。这个破是把它破开我会出迄个拍蛤蟆碟咱碟真侪款，有一款叫做虎骹碟一款叫做拍蛤蟆，一款叫做大碟，一款叫做迄个立碟真侪款啦我甲你讲鸡枪就是出一项拍蛤蟆，迄个蛤是一蛤两蛤的蛤，拍就是伊迄个啥内底空心的拍拍蛤蟆是一款迄个啥一款碟我若甲我拄少这机会甲大家讲鸡枪要安怎做啥叫做拍蛤蟆来，我若讲到竹篙，大家就足清楚竹篙咱迄个较早竹篙都规支迄落竹迄有无我讲迄竹篙就是拍蛤蟆竹拍蛤蟆竹迄个啥迄个做的这个拍蛤蟆竹我甲恁讲足简单，你差不多甲取伊安一项一项嘛我印象中是取差不多4项至5项你甲取4项至5项长长度长度差不多甲咱即马迄个教典只有一张图有无？一个人举一支这个啥？伊伫迄个，伊这是一支会当扫物件，这款的这个，迄个长度是差不多但是鸡枪确定是用拍蛤蟆竹取4、5项长了后爱甲迄个啥甲破你爱留一项袂使破过，你爱甲迄项规个拢破过。规个散去你讲你上头会留一项无破过，其中的3、4项你会甲破做一念一念拄仔咱中平兄讲看是一般看是要破做6念8念啦因为咱用迄插刀按落去甲破一刀是毋是2念搁对破是毋是4念搁破，一般是破做差不多8念无毋对了后咱就摕这支鸡枪来，伊主要的目的是伫赶鸡因为迄你甲破做规念了后，伊为涂骹甲陷落去，是毋是安啪叫、切叫啪叫、切叫，即落物件叫做鸡枪我搁举其他的例这毋是讲个人感觉这是鸡枪，都一直讲这是鸡枪咱定一句话讲做一支喙讲袂煞，亲像破鸡枪的有无？一支喙亲像破鸡枪，就是讲伊一支喙像迄鸡枪安尼安尼讲涂骹安尼啦啦叫、啪啪叫，安尼讲袂煞。所以鸡枪我即只照我较早的生活经验，照我所看过，搁有我查的资料，拢确定毋是咱教典讲的即落物件，毋是迄支啦，是一款用来赶鸡。赶鸡爱落呢，迄个器具个是专门伫赶鸡用的，喊伫涂骹伊就啪啪叫、切叫。
吼，啊要来赶鸡啊，这叫做鸡请吼，这支叫做鸡请吼。好，